很多老板今年接触到水上打桩的项目，但不知道怎么干。对于看桩、运桩等施工方案，咱们很多人还是模糊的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去现场看一看，希望通过视频大家可以了解到。到了现场，我们一眼就能看到有三台水洼，中间这一台斗山，大家可以清楚地看到，它的斗并没有换成打桩锤，它的主要责任是把岸边的桩运到打桩机旁边。运输也很关键，在高效率运输的同时，不能把桩挖破。这一台铸有240带了一个打桩直臂，直臂的好处就是可以把臂抬得更高，可以打更长的桩。那么这一台日立呢，它带的是一条弯臂，打桩的效率和操作员有着直接的关系。打桩的项目一般都是按米收费的，如果你的司机技术非常好，那么你的施工效率就快，赚的就多。每一个打桩现场都有这样一个看桩仪器，它可以清楚地观察桩上的标点，有人叫它全站仪，有人叫它定位仪。通过这台仪器可以把现场的桩打得整整齐齐。不同的施工现场有不同的施工方案，水上设备改装、水上施工我们是专业的，如果你有打桩的项目可以来咨询我们。水陆两用挖机改装，我是安安。